咱来看到家人这雨共款是落袂停，在一条河街附近呢，就这绿高麦啊流落来，民众也烦恼讲这后壁的山夹着会崩，是因为讲这后壁呢有一块私人土地，内面有一窟较大窟的窟仔，内面拢是水。那这家人市工务局今仔下晡也去到现场会勘，市政府解说讲这是一个来绿湖，有甲国土署争取2700多万，要来做沟啊加强排水。工程人员出动机具，规路甲山坪边啊，超过1人悬的杂草树啊铺铺的，总算开一条路出来。看到后壁正落的污水，13下晡，基隆市工务局规大灯去调好街边的山坪，是因为前2天的这个情形。黄水冲来车路，占4线道，工作人员赶紧蹲沙包。受到热带性低气压甲东北季风的影响，家人这几天拢落雨。中正区调河街出现透明沟水1楼，对查原因都伫遮。今天勘察之后，其实它的整个的周边的林相跟地质状况都非常的稳定哦。那所以基本上技师这边也建议说，这个内陆湖的它的下游的排水的状况要顾好。经过了解，这个来绿湖是私人土地，经过当地调阅资料，发现是为2024年3度2风台控水风台进程就有啊。具体原因还佫调查，不过因为水尾都是社区甲病院，所以民众真关心。我很担心。怎么说？就因为陆续一直在下雨，然后下的又太过于频繁了。我现在都没有任何的消息，也不知道说是怎么一回事啊。就希望赶快跟你们讲怎么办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民众希望带了安心，因为伫前几天捌引起外界关心的花莲马大安溪放山湖危机重演，市政府紧急回讲，这是来绿湖面积差真侪。它的面积大概是700平方公尺，跟花莲的137万平方公尺的一个面积相差了大概2000倍，所以我想它的对城市的影响应该相对比较有限。目前现场环保局已经有做临时排水设施，甲水量引起调好大排。市政府各向国土署争取新台票2775万的经费，规划新设3大水沟，加强排水降低危险。记者采访报道。